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Uni2 频道。你是否正在学习广东话，并且正在寻找一个标准的广东话示范呢？其实你不一定需要到处寻找广东话示范，直接使用 AI 生成语音，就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生成一个示范了。我们会在接下来介绍大家一款 AI 粤语生成器，让你轻松生成标准广东话语音。首先，我们会使用这款 Uni2 Voice Maker， 这款工具有文字转语音以及语音转文字的功能。其中的文字转语音就可以使用广东话的模型，让你生成一段粤语的语音了。而且除了广东话，还支援了46种以上的语言，以及3200多种声音的文字转语音配音，甚至还可以生成 AI 音乐哦。打开后，点击左侧的文字转语音，然后在右上角选择 AI 语音，然后上方的语言选择广东话，这边就有几个广东话的 AI 语音模型了。选择之后，在上方的输入框里输入你要生成的语音，然后在右边可以调整详细设定，比如速度、音调、音乐和音量。完成之后点击转换，等待几秒就完成了。这边我们来试听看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嚟幫大家試下呢款工具嘅效果，唔知大家覺得點樣？效果聽起來是很不錯的，並且也很標準。你可以在右上角選擇其他的廣東話 AI 語音模型，試看各種模型的效果，比如這個，然後再點擊轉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嚟幫大家試下呢款工具嘅效果，睇下效果聽起嚟點樣？效果也是很不錯的。那麼以上就是關於如何使用 AI 生成廣東話語音的教學了。即使你不會說廣東話，也可以透過這款 Uni2 Voice Maker 其中的文字轉語音功能，選擇廣東話語音模型，就可以輕鬆生成廣東話語音，並且幫你學習粵語了。而且其中的文字轉語音功能可以使用46種以上的語音，以及3200多種聲音的配音哦。那麼本次的影片就到此結束了。謝謝大家的收看，我們下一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